过年你们都收到压岁钱了吧？赶快拿来，妈妈给你们存起来。又来这一套，我们已经商量好对付你的办法了。哎呀，这大红包！这怎么都空的呀？妈，你下手晚了，我们买了保险了。我今天还准备跟你们说一房媳妇呢，看来不用了。别呀，妈，还有。啊，还有啊。好了，我给你们存起来吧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